鉴定一下网络热门美食视频。只要你家有鸡蛋，就可以做出软绵绵、轻飘飘的云朵蛋糕。蛋清加白醋去腥，加白糖，打发到能立住牙签，160度烤20分钟就可以吃了。嘿，打仨鸡蛋滤出蛋清儿。鼻涕5毫升2勺，4勺20克白糖，白醋去腥，搅拌器用1档，差不多搅拌了5分钟。一摇晃有点阻手，插根牙签试试，不倒就行了。这最麻烦的就是做这圆包。爸爸，我想尝尝。为了分散他注意力，就得给他找点活儿。都弄好了，进烤箱，20分钟，160度。现在就爱做这炖的肉和弄这烤箱，等这功夫就可以玩游戏了。玩了有10分钟，起身一看，这再烤就要糊了呀。看这里边水了吗？里边还是湿的呢。回个炉，15分钟，加热键，主要为了蒸发水分，别加温啊，加温就糊了。这老爷们儿都爱玩，但只要以女主人和家庭为中心的，就不会反对你。最后总结一下，由于加了瓷盘，底部受热慢，这个味道嘛，看看得了，别上手。